我真的很想笑，我也很幸福，你知道吗？我流了鼻涕。哇，这新娘子太美了，辛苦辛苦辛苦。 我刚才都哭了，我完全看哭了，真的真的。我想先问一下，就是为什么会想到穿着婚纱上舞台？因为真的很舍不得彼此，所以我们想把这一次就搞得大一点，穿婚纱，纪念一次，七个人一起集体婚礼，今天就在今天，嫁了啊？哎呀，说什么？还说什么？那你让法国排队的那些人怎么办啊？ 我现在开启VVIP通道，请快点加入吧！先投票，对不对？啊，我姐姐们投吧，我自己眼光不好，靠他们了。来，妮妮，我想问一下，你有没有穿过婚纱？没有。穿上婚纱，什么感觉？我就觉得我今天是嫁给我自己，嫁给这个舞台的。对，哇哦，对，就是这样。嫁给了舞台。对，我觉得在这儿太幸福了，所以我愿意。 今天把自己嫁给这个舞台，嫁给我的姐姐们。哇哦！七七子的这个想法真的太好了，我真的觉得嫁给舞台、嫁给姐妹是很幸福的。对啊，我跟你讲，我当演员穿了那么多次婚纱，这回真的是第一次为自己穿，为自己穿。对，所以我就觉得能够嫁给我的姐妹们，哦妈呀，太美妙了！走台的时候就已经热泪盈眶了，就是。 就可能我真到婚礼的那一天，可能还没有现在这个感觉好。<笑>不一样，不一样，不一样，哦，不一样，不一样。我最后想讲，除了嫁给姐妹，嫁给舞台，唱这首歌也是嫁给未来。大家在这里都学到很多东西，这不是一个终点，就我们以后还是要一直在一起，在一起，在一起。希望现场的浪花姐姐们圆我们这个夏天的梦，我们想成团，我们还想在一起。 如果我那个成不了团，那我就变solo啊！<笑>我的野心是有点大，是吧？<笑>